好，我们这个折法呢，只要第一项会折，那每一项都差不多了。好，我们那个线条的定义完全一样。那我们 B1 不要折，好，等下折 A 完以后折 B2，B1 不用折。这样听懂吗？第一个先折 A， 然后再折 B，B 有 B1 跟 B2，B2 折 B1 不要折，省略掉，因为为了跟你们示好，我们少了一个步骤。你有鼓励哦。B1 不要折。蔡老师跟我一样，我们年纪大了，都会有 B1、B2 的时候会注意 B1 跟 B2。我偏偏说 B1 要不要折？折什么 ？B2。蔡老师，你听到了没有？听懂。好，我们现在折 A， 先折 A。折 B2 小 ，B1 不用折。啊，现在会了就一直折了哈，一直折下去，折到那个 D， 折到 D2 的时候才停，哎。2层的时候就要抓紧啊，不要让它那个上下层变一点。因为现在学校的教布大概都买那个不是用1.2的，它大概都是用2.0的那个宽度。然后我们这指挥机不是用那个2.0的，是用1.2的。我很怕1.2的后来不卖，我现在买的那个浆糊包啊，然后我总共买了60包放在我家，到时候买不到。对啊，然后后来有人跟我讲，苏老师你不要那么神经质嘛，你60包到时候晒太阳或热的时候溶胶出来，你那60箱全部报销了，不对哦。那所以我要赶快带出来，你们要用就要赶快用。折到 D 了哦 ，D1 不要折哦。D 就不要折了。好，没关系，凑一点点没有关系，不要凑很多。好，这个地方呢，我们建议，因为我们刚才跟主任谈的太高兴了，我们用最好的方法来折它。好，那现在有没有看到这一个 D 的位置 ？B1 有没有看到？有。好，B1哦，折这样飞行会更好哦。好，我们看到这边有一个 D1 有没有？你这边那个C已经被你折了嘛，是不是 C1？ 那 D1 呢，前面又有一条那个C线，有没有？好，等一下你要折的是折这一条。不，折 D1 的末端这一点，跟C线的前端这一点。好，把这一点上的 D1 折出来。D1的末端到 C 线。这样有没有看懂？好。对。他印错了，然后重新印，对不对？不是，不是吗？不是故意的。这个是故意的，是这样折的话，是另外一种进阶折法，在我网页里面有教。对啊。没关系，你就照它折上去会向前一点点，我们就让它一点点盖过去啊，就把那2点连接起来就好了。因为你们不是那个国小3、4年级的小孩子，所以我们就用进阶的折法。蓝色线的那个交点跟黄色线的交点一样，这样的话呢，重心就会转移到更前面，你可以飞得更远、更久。假如是小孩子比较小的，他丢的力量更小的话，我们就照原计划的地方折，它的那个短距离的飘翔回旋就会更明显。
现在你这样做的话，短距的飘翔会比较不容易显现，它会比较长距离的飞行。所以现在还没有教你们重心转移，假如已经教了，那你们马上就知道，哦，原来现在飞机要怎么飞了，你就会完全理解。那以后就可以创造，好，好，那个D1、D2改良以后，我们只要折置完毕以后啊，我们就开始要折。还没有哈，好，还没有，我们就等啊。我们这两项呢，折的那个都会比较快，都会比较快完成。那假如折冠军飞机就会比较慢。好，假如已经完成了，我们来先折那个G， 有没有看到 G？ 啊 ，G 有一个来回符号，不要来回符号，直接当着 G 没有来回符号，直接盖起来就好了，就用黄色垫折完就好了。因为我们今天要用那个胶布的连接方法。好，假如我们要让它飞得更好，你折机折完，对不对？已经有一点软化了，我们在机打开，再向机的上方0.3公分的地方再折一次，把它盖到更前面，让前面这个盖起来接近到最前方的这个点，有没有？这两个角翻上去，对不对？再往前盖，好，然后更盖进，我们飞机的那个强度跟重心的位置呢，就会更前移。这里，好，大概0.3向前，有0.3向前，好棒！啊，向前一点，大概0.3公分的位置，啊，向0.3公分向前盖。所以这次的教学目的就是让你这个为什么变化比较多，那你下次呢回去乱折，你就可以把它稍微微变化，然后看有什么不同。好，有人知道哈？啊，知道。对，也可以把它故意跟它等齐，啊，也可以大概0.3。回去可以自己变化。我们这一架就很多地方都叫你变化了哦，是不是？也就它大架构一样，但是你微变化的话，它的重心就会转移，重心转移，它的飞行的效果就会微变化。好，听懂吗？那要每一个人都要取一条，好，我们要摆在哪里比较好？在这边哈。好，我们现在一折完喽，我们请看 H。啊 H 一样哦，不要压太死哦啊，轻轻往后移，左右对称线抓好以后，轻轻的往后移，啊，轻轻的往后面那个移动，把它轻轻的画过去。然后它是蓝色线哦，赖老师，蓝色线是要盖起来的，对，蓝色线是要盖起来的啊。H 是蓝色线，对不对？完了以后，假如你已经折完了，我们现在来折 K1、K2。K1 前面比较厚，你要压，后面还是要轻轻的推过去就好了，好不好？跟机翼的转折跟前一步都差不多一样。但这一架没有那么厚，比较好折，啊，稍微柔软一点，然后开始折那个 K1。啊 ，K1 折完以后用手压，一样，每次到这个地方都要用手来压，轻轻压，啊，压那个线，压好以后轻轻揉推下，啊，揉推过去，啊，头部要很用力压，头部要要很用力压平哈，头部可以用力压，后面不要哦，只有头部嘿。好，那 K1 会折。然后 K2 一样的方法来折，然后折完以后就把它打开，另外一边尽量不要很多层叠在一起哈。好，也是把前面压一下，然后再用手呢去推一推，因为你没有把它压死嘛，啊。我们等一下两边再组合，两边哦在一起，弄完以后记得两边在一起压，然后再检查它有没有对称，但通常都会对称的。因为那个线蛮准，
所以能够这样折。那你回家在自己没有线的哈，折的时候就不能这样折，要叠在一起，所以你一定会机翼会有一边下踏，一边不下踏，因为你看就叠在一起了，这边多厚，你用力一压，它就会随着那个6层跟2层就会这样，那飞机一打开，就有一边会下坠，一边是上翘，那这样的飞机很难飞到啊。好，我们这个折好了，不要忘记喽。抓机身的头部摆在桌子上面，把它压平，有浮起来的就把它压平。好，假如那个机身折完的人哈，那个机身折完的老师哦，就可以折 F1、F2 垂直翼把它翘起来。以后我们的飞机就不一定有垂直翼，这是第一批。以后折的会有很多的飞机呢，就用改变别的平衡方法，啊，这个比较容易平衡。以后你们高手在玩的时候，就像今天就主任在丢那个飞机的时候，他都丢斜的嘛哈，比较容易飞。我说高手是垂直丢，他真的用高手垂直丢，他会发现哇，那飞机丢得更高了，好，所以他是属于研究人员，他会去测试。几度，然后去用，所以老师对主任是特别敬爱。我没有看过主任玩的像他这样研究性那么重。好，垂直翼要折起来，记得垂直哦，整个小平面都是平的。好，接着下来我们就要用这个咯。都折完了吗？垂直翼弄完了哈。好，我们最后一步要把飞机封起来哦。这样封起来不合乎那个大比赛的规则，但是我们今天不是要比赛，那么小孩子的比赛也让他用胶布啊。假如你要用更标准的折法，就请上谁的网站？打苏老师纸飞机，搜寻出来就都是我的网页。因为苏老师，全世界有好多苏老师，但是加纸飞机，全世界只有那个傻瓜可以。好，那我们现在要把它封起来喽。好，这一个机身的宽度呢，跟我的那个给你的胶布，那个宽度大概是一样，1.2，然后把它一半先封一边，然后再把它推过来，接到另外一边去把它接到另外一边去，把它推起来，然后连起来，它头部就不会开的。那你上网页看的时候啊，它有一个折法是全世界创新的一个折法，叫半扣式折法，不用胶布，它直接咔咔咔弄完，自己的纸缸就把自己扣住。那个折法里面，网页里面有了回去的时候好好看边念顾老师我爱你好不好 ？OK， 我们现在封的时候呢，就不要等在那边哦，一个一个来跟这个交台呢说我爱你然后取那个2.5公分到3公分的长度，然后就把飞机封起来，好不好？好，封好以后我们就讲调整方法。好，再次不要打架哦。好，我们好了哈，好了，我们现在呢，对这个自己先找好这一个蓝色线的那个地方大约你就沿边缘把它用成圆弧，向下一点圆弧。那圆弧的目的呢，可以增加纸张的强度，跟减少它的功效。好，我们把它弄好以后，我们现在看我们怎么试飞，然后等一下一起调整，左右对称左右对称。那我们试飞的时候那个尾翼呢，要跟有一点点神机子一样，不要像早上那种大线条，你咔20到30度，这个是50度，
5度、10度，轻轻的往上翘，分2段，跟早上一样2段，西线那个地方1段，文字那个地方1段，微微大概5度到10度，好不好？有没有人知道5度到10度啊？90度、45度、12.5度，再来是11度，11.5度，那就大 A 在那个地方啊。其实我自己折，我也不知道我用几度，但是大家知道是那个10度左右嘛，对不对？好，那我们要把电风扇暂时关掉。电灯，这个是电风扇，好，那我们来看哦，试飞的时候要怎么试飞啊？日本有一只那个叫什么？是猫吗？招财猫，对。你连招财猫都不知道，然后难怪我买奖券，叫郭阳老师去帮我买个几张，从来没中过。我要来认识招财猫，招财猫哈。好，那我们看啊，90度都跳好了哈。好，水平往20公尺的前方的最底下那一个点，头直出去，当，结果是怎样？是稍微往底下再平衡，对不对？那这样的飞机呢，就告诉你它的头怎样重。所以为什么我们要让你折头比较重？那就是它飞行向前冲的力道会比较强，它的重心向前移的，对不对？所以刚才的10度是不够的，我们再来一次5度到10度。好，再翘点了啊，一点翘了，好不好？好，跳高了以后，我们再来试第2次，第2次。好，看到什么现象？翘太高了，对不对？好，有人就会看到这种现象了啊，它会翘起来，对不对？翘起来飞机能飞吗？翘起来的飞机能不能飞啊？好，我们再来看。好，现在一样是翘起来，对不对？翘起来不好喽，我们不一样，我们把这个机翼呢往左边转移，或是往右边转，因为我右边没有位置啊。好，看这边，像用右边也可以。好，来看我把右边往右边歪，或者是最尾巴这个地方。把它转成向右转的现象，有一点点向这边偏，现在偏是不是太大？我不知道，要试才知道。那我们再推看看，它开始右转哦，但是呢，它转成向下坠，对不对？那就表示它有2个力量，一个呢是向上的力量，一个是向右的力量，对不对？那结果呢，它并没有正好影响到我们15度。20度的方向起飞，那就告诉你上升的力量不够。那我们这样再把它翘高一点。这个就是主任讲的，这种东西呢不知道原理，但是你知道翘高是怎样，最后他也知道这个现象，那他就也可以利用这样的现象去创造其他的东西。好，那现在呢又是向上的，对不对？那我们把它稍微低一点不要了，再让它右转快一点。再右转快一点也可以。好，那我们看，好，它慢慢等一下调好以后，就会这样回的，对，所以它是用这样的方式慢慢去调整，让它能够回旋。它回得太快了，把它稍微弄慢一点。好，它就好，它现在只要不打到头。不能这样抓我的飞机啊！好，没关系了，没那么严重。好，不要理会了。好，再重新调一下也不会怎样啊，对不对？乱叫，是不是？心里有没有骂我？没有，太感谢你了哈。好，我们再上一下高一点点，但是不要转那么快。所以它飞机就是这样微调。然后达到它的飞行效果。
以只好这样玩。其实它现在在外头的话，你不要回转那么快哈。这个右边转弯不要那么大的话哈，你就可以用45度在空中绕很大圈，对呀。但是不要风那么大。我今天看到那个叶子，我就想把叶子剪到。要不然我们就会看到更漂亮的飞行现象，可以飞大概12公尺、15公尺的一个大圆圈在空中绕了以后，再慢慢回到我们身边。你可以去主动跳动然后再把它接回来。但是不能像这位伟大的老师，他为什么都不能自动跑到我的手上？可以，要装这个遥控。OK， 好，所以它不会飞，不是代表它不会飞，是你设计好了以后，你要有微调的现象，让这架飞机。但是假如飞机设计的动线不对，你怎么调都没有办法这样飞。但是好的飞机，你还是要有办法微调，让它产生这种现象。那你要让它左转，也可以把这个回正，开始右边调，这样听懂吗？这下的难度会比前面那一架难。所以给你的原因是让你有多深一层的研究。你再回归到早上那一架，你就想办法去创造，让你的幼稚园的小孩子，你心爱的小朋友，他如何能够玩飞行的现象。OK， 好，那个不是我的领域，那时候的伟大就是主任，对不对？好，那现在我们开始来检验机身比值，左右对称。那假如你要在空中滞空的话，可以让它微于上反角，这个上反角可以不用那么大，大概是5到10度就可以。然后那个机翼先从垂直尾巴呢先预约调整10度左右，10度15度左右在中间，然后到时候我们看还不要加。然后试飞的时候，让它第一次能产生什么现象？上扬的现象在这里，人家以为说这个飞机根本不能飞嘛，他根本不知道，那我们就没关系，受人家批评是伟大的。然后等到它能够上升再下降的时候，赶快把左边或右边倾斜，让它产生一个右转的力量，一个是上升，一个是右转，所以它的合力正好从这些角度就飞过去。所以人家讲说只飞小孩子玩，这里面充满着所有力学的结合。那其他的我有很多东西我没讲，有那个圆弧前面这个圆弧就是像主任那架飞机它都有圆弧的这个地方。这一张纸那么薄，你假如没有那个圆弧的钣金设计，那你一架上去不过一段时间然后5分钟、10分钟、1个小时上去以后，它就软掉。它这个不会，它这里面就有钣金效应的那个。所以为什么很多校长说，你应该是用50块吧？50块你第一次见面就不会见面了对不对？第二次就真的跟他报50块，他就接受了。好，那现在呢，剩下的就是你要依照我们现在讲咯，机身比值，这一根圆弧调好了吗？调好了，左右对称，微微有一点上反角没有关系。然后垂直翼垂直，然后升降度呢调整向上10到15度，以它为基准。然后再来就垂直翼垂直啦，对不对？试飞的时候水平试飞，让它能够看它能不能产生向上飞的现象在最头。可以的，就告诉你恭喜了，你会成功了。再把左边或右边弯曲有2个，一个是垂直翼向右翻，或者是把垂直翼末端跟方向舵一样。我们的垂直尾翼尾巴有一个那个方向舵，这个就可以当方向舵，把它往右边歪，它就会产生一个右转的力量。那这样向上右转，它会产生斜飞的转弯现象出来。OK， 好，那可以的话，我们就自己找空间试验了。